OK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AME 频道，先跟大家拜个早年，新年快乐。那最近我们也做了很多车子，那比较有代表性的当然有几台。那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就是E90的 M3。M3 大家都知道，现在都是3000cc 6缸，然后 Twin Turbo 缸内直喷，它性能非常非常好，少了以前那种大 cc 数 M3 自然进气的那种怒吼声。这台就是末代的自然进气8缸4000cc 的 M3。AME 的粉丝团也有很多人问我们问题，那其实我都很欢迎大家，对价格啦、对产品，甚至对排气管有一些疑问，都很欢迎大家来对我提问。半夜2点钟，常常不是一个，也有很多人在我们粉丝团的讯息里面，请问你们有什么服务，怎么收费？半夜2点钟问我们有什么服务，有什么收费？对不起，我们真的是做排气管的，做汽车改装排气管，我们的服务就是做排气管。要不然你觉得有什么服务？半夜2点钟这样子问有什么服务，就真的有点奇怪了。很多次想回，可是我不敢回。我们有半套跟全套的服务，半套2500啊，全套5000，然后再加什么颜色、口报之类的，各加500、1000的，好吗？我不知道我半夜可以怎么帮你服务 ，OK？Really？可是你要是有排气管的问题，还是欢迎你问我。好，现在还是要回到我们的公司的现场，让大家看看在E90的 M3到底它的魅力在哪里。BMW 换 BMW M3 E90的 M3 末代的8缸，末代的自然进气，以后不会做这种引擎了，因为一大堆的环保规章。这颗引擎真的跟你一般8缸不一样。那做这支排气管的重点在哪？要把它的爆力压下来，让它的声音正好，可是也要让它够帅，声音也要够大，够爆。好，这个平衡点在哪里？我们看看。好，现在跟着我来。之前我们做 M3，我们会说这一段直接拉下来，在这里做一个插派，对不对？记得之前的 92M 是这样子做，可是为什么我们这一次的做法不一样？因为我们现在开发了我们的扭力棒，它不需要再让插派在这么前面，因为插派在前面力道好，真空效应好，可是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问题在哪里？就是我们的排温会过高，鱼与熊掌很难兼得。可是扭力棒上来 OK 了，排温会降低 ，OK， 所以我们的压力有了，速度有了，真空效应有了，可是我们的排温却降低了。所以这一次呢，我们可以把插派做在中段了。那为了要压 M3 的最完美声音，4个涡流式的消音筒，涡流式的效应造成真空效应，插派交叉互相牵引，更快的真空效应，再一次拉出去，直接吐到车子后面。这个都有打 logo 的，我们 AME 的阀门头，做直式的。好，关阀门完全没有声音，电子阀门一样是用 OBD 控制。大家看这支排气管心动吗？哇，等一下我们要去试车了。先听一下排气管的声浪如何。这是我们的车主，给你们介绍一下我们的子龙，还有我们今天的乘客啊，他是负责尖叫的哈。等一下，啊，这是我们的文华哥，还有我刘导。今天这一集节目，让大家在这边好感受一下90末代自然进气啊改为 AME 的效果。All right， 吹一下油门。在车里听是目前没有什么共鸣哈。对，那你开了改了，感觉有没有什么差别？有，低速的时候扭力变很好，这台车开起来大概在4000转以后，才像是一台 M3，才像是台车，才像是台车。对对对。那改完以后，大概2000多转的时候就有感觉了。所以改完以后2000多转就觉得它是 M3 了。对，以前是4000多转，以前都觉得它是325。对，哎哦，320啊，那么惨。到6000转以后，那个发挥了这台车原本该有的实力。哦，所以差很多哈。6000转以后，它的实力整个都出来了。对，感觉车子不会像之前一样塞住。啊哈，就是沿路。所以我们文华哥还好吗？加死了，对不对？哎呀，他换挡是唯一我看过这么快的，就他爸而已哈。剩下没有人比他快的。
是哈，这是车主才有办法哈。所以他是有练过咯。要特别介绍一下，这是车神的儿子。我喜欢他降档的时候那种晃。那个你要学吗？等一下我教你。原本就有啊。没有，原本这个都是靠我们的脚啊。把安全带系一下，上车还是要记得守这个交通规则。对，还有4.4的。我不想记4.4的。是的，我上次记4.4的时候，是很久以前，然后那一次翻车，刀掉在车子里面，掉了很久所以现在对4.4安全带有一点梦魇这种声音听起来好爽。它退档声也很好听。最喜欢听这种声音，好像超跑一样。对，我的跟驰的动作要练习一下，太久没开手排车了，都在开电玩。哇，真的很舒服这台车。这个排气管，我觉得整体上也没有太大声，很舒服。经过扭力棒的话，它的低速也变得非常非常的好。也就是像我刚才讲的，我们的不用把插派装的那么前面，造成排温过高。好，这个问题就把 M3 的排温插派装太前面，排温过高的问题解决了。因为它车内从1000转到8000多转都没有共鸣，都没有共鸣哈，没有共鸣。哦，感谢你的认同。所以这支排气管成功啊！赞，真的赞，坐的人都很爽。半油门的时候是很圆的，然后等到全油门的时候就很凶。M3 真的要开手排要开手排，不要再拨了。到了。大家看完了 M3 的试车报告，应该觉得这台车的声音跟性能都还是，虽然它有一点年纪了 ，but 190的 M3 真的是在我心目中永远的有它的一个地位。OK，Thank you，我们下一集见。